它这个呢，这个电池有没带电池的话，或者换电池的话，注意一下，这个电池是3伏的电池，它是有正负极的，3伏的，这边是正极，然后这边也标着一个正极，不要放错了，放错了，不起作用，它是在这个位置的。然后收到之后先检查一下表，这表正常，然后呢就接线，这个呢是那个数据线，读取数据的。这个线的一头呢是 USB 接口接到这个笔记本的 USB 上，另一头呢是接到这个位置，它有个卡槽，把这卡槽拔掉之后就接到这个位置，这样就连接好了。这样连接好之后呢，这个平板打开平板，然后找到这个文件，点开这个文件，然后像博士的这些呢，你直接输型号，它就能找到0445120224，举个例子，然后搜索一下，这它就出来了。这个，然后这上面的操作呢，包括这个夹具，它是根据你这个什么来的，根据你这个图片上来就行，根据图片上来就可以。每一个步骤，像每一个步骤使用什么样的夹具，它这上面都有介绍，你根据这上面介绍就可以。像这个表的读取值是跟它是实时的，然后这个呢是一个读取按钮，这是一个读取按钮，也就是说你按一下它就读取了，按一下它就读取了，或者说呢，直接这个可以读取，这个也可以读取，用这个 read 也可以读取，都是两种方法。然后呢，这是博士的，也就是说你这个夹具，它这个辅具，你就根据它这上面提示来进行操作，需要测哪一步就需要哪些辅件，它上面都写的很清楚。这是博士的，然后这是博士的，咱们把它退出来再看一下那个什么的。然后再看一下电装的，电装呢它是按照结构类型来区分的，不需要输入型号。你X1、G2、DGV 还有这几个，它都是按它这个结构来的。你通过它的结构方式来，然后它的每一个使用需要什么样的夹具，需要什么样的这个辅件，它这上面都对应的，你看都会对应的，有图片，你可以把它放大看。这些可以直接放大看，每一步都是这样的。要方便读取的话，直接这样可以读取，也可以用这个来进行读取，这都可以的。这电装的好几种 ，G3 的，举个例子 ，G3 的也有。进来之后每一个都是按照它的提示，需要哪个附件，你看这边都会有，然后你根据它的提示来就可以。然后再一个就是卡特的，卡特的也是根据结构，不需要输入型号。卡特的这些，你说这些都是里面都每一步说明都是有的，每一个附件使用附件它都是有的。然后再一个就是康明斯的，康明斯的也是分这两种，这里面都是有的。然后德尔福的，也就是说里面所使用的附件2块，它在这边都会有提示，根据提示来进行就是了。它需要哪个2块，需要哪个套筒，这上面都会有。这是辅助图，你可以放大来看，这个，